哦，用这个椅子还有旧裤子这样包好啊，放进水里面。因为水里面你看有杂质啊，有那个有那个粉尘啊，哦，有那个杂质会把那个脱水机入口那个弄脏啊、堵住啊，影响脱水效果。这12伏特的，你看车用电池12伏特的，它这个你看水位啊，如果声音太大的话，就是水不太够了。你看外面的水进去的速度比它的吸的速度慢了，你看水来不及供应了，声音太大就先关起来，声音太大先开关关起来，关起来，你看它的水位就上升了啊，有没有看到水位马上上升？哦，你看有看到水位又上升了，所以这个也要考虑这个问题，不能空烧哦，空烧那个抽水机会坏掉，要记得声音很大的时候就要小心水是不是太少了，有没有空烧的危险？空烧马达会烧坏掉呢。然后差不多了，要开，你看差不多要开。哦，你看这如果是清水的话，吸得很快哦。你看有没有看到水位又下降了？哦，水位下降得很快，我看到那个滤网全部都露出来了。你看又声音又出来了，咣哈，所以要小心。你看水这个这个青江菜冬天还种的水还可以这么水量还可以这么大呢，不是很满意，但是已经也算是有够大了呢。为什么变小了？就刚刚那个吸得很快入水慢了，这个问题要考虑。